我发现现在啊，90后带娃真的是太不走心了啊！前几天就听到一个儿科的医生朋友说起门诊上啊，一对年轻的父母忙得没有时间，然后孩子呢咳嗽也没搞清楚什么原因呢，就上什么阿奇呀什么的，然后吃了1周多的药依然不见好。这种情况啊，家长一定要注意，不要盲目的用这种抗生素，不仅可能会延误病情，增加细菌耐药，还能导致药物的这种有效性的下降，还可能造成肝损伤。那到底应该怎么用药呢？今天杜医生带娃小课堂就正式开课了，家长们听好了。假如说是像支原体感染，阿奇霉素是常用的这个治疗药物啊，但要注意吃3停4，不能一直吃，以免出现其他的副作用。另外呢，伴有这种剧烈的咳嗽的症状，还应该配合使用对症的儿童的止咳药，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它可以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。也有研究表明啊，阿奇霉素联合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使用，对于支原体肺炎的治愈率是单用阿奇霉素的 1.739 倍，同时能缩短咳嗽、咳痰和肺罗因消失的时间，减少抗生素的耐药性。那如果孩子体温高过 38.5 摄氏度，就需要使用退烧药，比如布洛芬或者对乙酰氨基酚。最后再给大家总结一下啊，家里小朋友生病后反复咳嗽总不好，家长应警惕是不是支原体感染及其引发的气道黏膜反应，及时使用正确的药物治疗，保证家里的小朋友健健康康的。听懂的下课。